Hello， 家人们，今天上午一同休息，下午2点他有活，他带我到这个金沙滩来溜达溜达、逛一逛。这个金沙滩这属于咱的5A级景区，头一次来。我和一同现在在金沙滩的海岸线上啊，这沙子踩上去特别舒服啊。如果想来玩的，咱们一定要到金沙滩这地方来溜达溜达啊。青岛这个城市真的很美，欢迎你们来青岛旅游，给你们看看金沙滩。这个海岸线是很长很长的，沙子是金黄色的，特别细腻，所以叫金沙滩。今天还不是休息日啊，要是周六周日的话，这地方人会更多，今天人就不少。